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杨。虽然迄今为止我都是在做游戏视频，但其实我是身在游戏，心在科技。那么第一期给大家带来的就是 Windows 11的体验以及和10的对比。微软曾经公开表明，Win10是最后一代 Windows。那么假如我们打开搜索引擎搜索最后的 Win10，除了最近 Win11出现让这个话题再次被提起，另外全是几年前消息刚出来的时候的文章。但其实微软历来的种种迹象就表明，Win10不会是最后一代 Windows。那怎么办？话都说出去了。我不管你说的什么，只要你人不在微软，就不是我们微软说的。这一波是逆向思维。在经历了几轮暗示之后，微软也是正式公布了发布日期，时间呢则是定到了这个月的6月24日。微软高管马赫迪，他在推特上表示，自 Windows 95以来，他从没有对新版本感到如此兴奋。好，安装过程需要我们输入名字，输入我的 Mr. 杨。密码先不管，放在一边。在还没有放出消息之前，微软放出的这样一张图片，各大 UP 以及博主都猜测下一代 Windows 将会被命名为11，而最近的预览版镜像流出，估计是微软没有想到，可能是为了缓解尴尬。随后微软发推说这只是开始。OK， 安装完成，成功进入桌面。为了更好的演示，本想更改为中文，但后面发现只有英文可以选择。那么现在我们开始吧。开机进入桌面，刚刚找语言那个操作，我就感受到了几个最明显的变化。第一个就是这壁纸比以前也好看太多了吧，它自带了很多壁纸，而且可以说每张都很好看，质量很高。湖面这一张，哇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然后最明显的就是任务栏居中了，你这个 Windows 怎么裹里裹气的？第二个就是微软科技大进步，圆角。但是后面我测了一下，一些软件安装后还是直角，估计得等厂商适配吧。除了开始图标从黑色变成了蓝色渐变，界面也是从之前的连接变成了现在的漂浮在任务栏之上。开始界面也变得更加简洁，我们基本上看不到一点线条元素，而 Windows 10上面的经典磁贴在现在也已经不见踪影，所有应用也是缩量到这个2G 界面，而最下面也只有用户图标和关机。好在中间空白地方可以自定义，添加一些快捷按钮增加工作效率。而且不习惯的话，任务栏上的图标也可以选择靠左放置，非常的人性化，有没有？而当我想切出版本号看看 Windows 11的大名的时候，我发现窗口出现和消失好像有动画了。我操，牛逼！咱们来对比一下就知道效果有多明显了。先看上面的 Win10，直进直出，谁顶得住？而 Win11先慢后快，谁开谁快的。可能是为了呼应田字 logo， 垃圾桶的图标摆正了，我靠！而11有一个隐藏的小功能，把鼠标放在全屏按钮上一段时间，就会弹出6个分屏选项。虽然大体和 Win10差不多，但是终究还是要比 Win10可控一点。不知道大家听到没有？从安装的时候我就发现，它的提示音和 Windows 10完全不是同一套。
再来感受一下 Windows 10。怎么回事？之前感觉还挺好听的呀。不管了，咱们来看一下文件管理界面。你要是问我美观与否，对于我这个看了几年Win10的人来说，还真他妈挺好看的，我操！但是按钮基本没有变动，所以应该不用太担心学习成本的问题。这他妈不就是改了一下图标吗？最后咱们看到消息界面，圆了，下面的按钮也圆了。但是其他地方好像没什么变化哦。最后咱们看到切换窗口功能，圆角以及刚刚的动画也是一个不落，个人觉得看着还是挺舒服的啊。然后观众老爷们自行对比一下Windows 10。还有这个控制面板，相信很多人都觉得Win10的这个控制面板和其本身是真的非常不搭，有那种远古版本传下来的感觉，但是和11好像也没有太大的区别。但是这只是一个非常早期的版本，而微软也说过这只是一个开始，期待后期有更多更好的功能吧。这只是一个非常粗略的体验，因为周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考试，所以我想着在周五之前把它做完。这次只讲了非常少的一部分，各位想体验的话，建议还是自己去体验一下。当然这只是预览，你别过去就安装在你的主机上啊。推荐用虚拟机体验一番就好了。如果没有虚拟机，问我要吧。第一期视频也不知道有没有人看呢。看到这里的就点个赞吧。有人看有人关注的话，我再去做点别的。好吧，就这样，拜拜。哎呀，感冒了，录个音是真的难呐，兄弟们。